孩子感染流感、咳嗽老不好，想要好得快，关键在于选对药。好多孩子都中了流感的招，烧是退了，可咳嗽还是停不下来。很多家长为了让孩子快点好，各种止咳药试了一遍，效果却不理想。这是因为孩子咳嗽，同时有呼噜呼噜的痰音，还伴有喉咙干或者喉咙痛的症状，多半是肺热。及时用小儿肺热咳床，既能清肺热、治咳嗽，又能抗病毒。它不仅连续3年入选国家卫健委流感诊疗方案，同时还是北京、天津、湖南等多地流感中医药防治方案推荐用药。其中麻黄宣肺、杏仁止咳、石膏清热，同时含有多种抗病毒成分，可有效阻断病毒诱发的咳嗽，快速有效止咳，尤其适合流感导致肺热咳嗽的孩子。要记住，咳嗽只是信号，清肺热才是关键。家长们记住了吗？